昨天又降到了-1度了，还好我的这个睡袋还是蛮不错的，非常的亲肤啊，毛茸茸的，特别保暖。像零下几度，哇，小黄车还是可以的了。昨天我把小黄车停在这小树林里，单独骑自行车进城去找材料，然后找了一整天，到了晚上我才找到一家，但是他们家是搞批发的，他们都是整根材料的卖。我的话，我做柴火炉的需求只是几十厘米长而已，但是老板没有边角料，也不会切那么短，所以在本地找材料的话是没办法找了。昨天索性呢就在网上买材料了，直截了当的。寄过这里来的话，可能要几天时间嘛。我已经放在前面100多公里的城市了，我今天就开始往前出发，大概2、3天就骑到那个城市，这样就不会耽误时间了，不会耽误行程，而且材料一到就找这个师傅看一下。前2天有个新闻是在黑龙江出现老虎事件，然后把当地的一个居民给咬伤了，我在网上也看到了，还有热心的网友在视频下面留言提醒我，今年的话应该是到不了黑龙江，黑龙江太远了，大家就不要担心了。我现在离下一个城市冀州区也还有31公里，这就是我骑行的路线了。这是北方的松树，看起来好小啊，已经是成年了，都有果子了。这是早晨的太阳，再加上落叶秋黄，真是别有一番风味啊。树已经没有叶子了，差不多掉光。我要从南走到北，我还要从白走到黑，我要人人都看到我，但不知道我是谁。假如你看我有点累，就请你给我倒碗水。假如你已经爱上我，就请你吻我嘴。我有着双脚，我有着双腿，我有着千山和万水，我要所有的所有，但不要很后悔。要爱上我，你就没法后悔。因为一天我要远走高飞，我不想留在一个地方，也不愿有人跟随。我要从南走到北，我还要从白走到黑，我要人人都看到我，但不知道我是谁。只想看到你样的美，但不想知道你在收费。现在进了大城市了，待会再走过几百米就是国道了。现在出大太阳，停在这里充一会电先。他们这么小的树竟然砍掉了，都去做材料了。电充的差不多了，现在出发了。这就是传说中的玫瑰花了吧？玫瑰花就是带刺的，这还有更红的颜色，已经凋零了。马上进入国道了。
现在骑出山河市，前往冀州区。冀州区就是天津了，老铁们。骑到了段家岭镇了，我看到这里有好几家洗澡的地方，顺便路过，那就洗个澡再出发吧。现在太阳也出来了，天气渐渐回暖。骑了这么久，冒汗了。这边有3家洗浴，路边有一个，小巷里面有2个。按照我的经验来的话，肯定是去小巷，因为路边肯定是要贵一些了。小镇就在国道2侧，这里是最繁华的地方了。现在往这条小路里头还有2家呢，这个还有一个蔬菜店，里头还有一个市场。酸辣粉，老板，酸辣粉，在这里吃吧。在这吃吧。啊，你是本地人啊？啊，是。你摆这个摊摆了好久了吧？我最近新买的。还是你们家店就在这边？是啊，我这肉店啊。哦，你卖肉一边摆摊一边卖肉啊？是啊，看您这儿。我路过这里的。看这个是红薯粉，上面撒了花生酱，还有一些辣椒油。开干了。问了那个卖红薯粉的老板，他说自家洗浴不开，里头还有。我看这里就有2家，路边有1家大的，这边有2家小的。他说里面那个开，那我就去里面那个洗了。开始了，老铁们，就我一个人了。澡已经洗好了，现在出发吧。沈阳还有623公里，看来离东北不远了。哎呀，这也太骑得猛了吧！我都想不通，今年从西方骑到东方，骑上北方。终于进入天津了，前方就是冀州区了。河北省又集训结束了，前方有一个检查站，我骑过来好像没被检查。进来了，现在骑到了邦军镇了。哎呀，剩下一点太阳，我晒晒被子吧。好久没有晒被子了。我今天就不打算骑进冀州区去了，反正也就快了。没有几公里了，说不定明天这个温度一降，全是雾了，又没大太阳了。今天晒一晒被子，准备在这个镇买菜，再往前面骑几公里，找个扎营的地方。这儿有一个菜市场，这是什么第一镇啊？这么牛啊！邦军京东第一镇，看了是不是京东第一镇？我发现这边挺爱搞这样的大门的，上面还有图案都是相似的，这可能是北方的特色吧。这儿有个榨油坊，看看里面的油贵不贵啊？我看到有好多瓶啊，应该是卖的吧。
这是买油行不行？桃。你这卖有卖菜油什么油啊？花生油啊？不是粉末，你什么意思？啊，我买油啊。买油。对。买啥油啊？他那边卖的大桶是花生油，还有核桃油，但是桶太大了，又不想买了。那玩意吃1年我都吃不完，我还是在那个粮油店买吧。这咋回事啊？这个市场是早市吗？晚上又没了，晚上真没了。逛了一整条街，只有自家卖菜，真是惊喜呀，老铁。哇，这样的黄瓜简直了！这个黄瓜花都还没掉。哎，这么大一个镇，看着这条街好多卖吃的。结果只有一家卖菜，因为市场好像是没人了，应该是早市，现在都打烊了吧？这街边也有，但是卖的就是那个肉啊、水产品啊，就没有菜了。买2根胡萝卜去吧，2块4，还有这块肉是10块钱。这就是传说中的拉煤吧。刚刚在超市买了一个帽子。过2天这里就零下4度了，得把这个帽子给备用好，万一遇到刮风天气，耳朵肯定是被吹的冻僵了。这叫整个睡觉，里边设备这些吗？啥都有。我也是爱好旅游的那个自驾游。你也爱好自驾游？我也爱自驾游。你都去哪里了？我去的地儿太多了。没有去西藏？没有，我这个岁数不敢去。对，我这岁数不敢去。我要是像那个内蒙啊，像桃源呐，东北都去。呼伦贝尔。我这个那个西藏的话，岁数大了。对，那边海拔太高了，高反。是。我本来拉到这里想晒那个被子有点潮了嘛，这几天温度不是很好。是。啥都有，发电啥都有。你这个是那边电瓶。这电瓶。这电瓶也叫电梯是吧？对啊。这吹多少电？多少人呢？可以。哎呀，我靠，这家伙真辛苦啊！辛苦。是洋车，你骑洋车带上。对。不1万多公里了。这家伙，这怎么奔哪儿啊？全国大出游。全国大出游，能去的地方都想去，只要能够去我就去。你像你干这个，国家给钱不？哪里给钱啊？那不像你出来多少1万多公里的几年了？几个月吧。几个月了？江西的。国家不给钱。我说多少徒步的呢？我说那不给钱，你说他花啥呢？你要走出去得多大开支啊？得多少钱花？哪有那么大开支？哎呀，你不除了吃饭没有别的了。吃开支你咋不挣钱呢？你都是吃，不挣钱呢。但这手机应用也该挣钱不？上班几个月就挣过2、3千就可以出了。哎呦，2年都可以出了。他那边几千呢？哪里几千了？几百瓦。哎，我这有一个5000瓦的，我买一个，这家带许多呀。你用的太阳能，你装了多少太阳能板？我没装太阳板，那你我就是我那车电瓶带。12伏电瓶有一个，我们这车是24伏的，带可以反出220电了。我知道。哎，这家棒，最安全了，也没有野生我们什么也没有。没有猛兽啊？什么也没有，啥也没有。坏人呢？坏人也没有。哎呦，有啥坏人干啥？坏人呢？坏人干啥？打你？坏人打你，打你的有钱吗？土匪？没有。没有。这头都干这个没有，最安全都是我们这地方，什么事儿也没有，没什么闲事，什么都没有。那到我们这地儿太实在。
坏人没有，还有坏人，这么点哪有坏人呢？吃人都不愁吃，不愁喝的，没有坏人。不知道过去穷的打抢要这么着，没有这人了啊，没有。现在是文明社会，知道没有坏人了。对，说的对，没有，什么坏人也没有，还有坏人。没有，那叫社会没有坏人，没有。那你以前不是打过架吗？打架我进过大狱呢。进过大狱啊？对，关多久？89年。什么时候出来的？我出来89年到90年出来的。哦，我都没进过监狱劳改没有，我就拘留，受审拘留。啊，我是勇打架进去的。啊，勇打架打仗。一个人打。我们好几个人。啊，把这个天津市李瑞华你认得吗？东阳的李瑞华。李瑞华。哎，把他侄子给打了。啊，打叉上了。啊，没打死吗？没打死。啊，造成伤害了，造成重伤。是这个重微伤。啊，那年进去的。那他老爸就找你们算账了。对，整拘留我盯了6个月吧，受审。收审查6个多月。那不医药恢复赔偿吗？赔偿了，一年赔偿，我赔偿顶了不到4万块钱。哦，那时候不到4万。九几年4万块钱很贵的。89年。89年4万块很贵了。对。那为什么要打架呢？我们这都是那个，你要卖这沙子，那沙子是吧？啊，他上那儿买沙子了，我们这出沙子卖沙子。哦，这儿打起架了。啊，修沙子卖沙子。我卖跟买打起来了。那怎么会打起来呢？你比如这沙子6块钱一方，啊，是吧？哎，幕后呢，他说呢，这个60块钱一车。啊，实际我们是6块钱一方，他说那60块钱给装一车，谁卖过你那大黄车？那过去那大车，黄河带斗子啊，这谁卖过你？用这个打枪的，他叫他有人呢，你他妈有人，我们也不怕你，我们4、5个人呢，都给打过了，大铁把那瓜子拍成这个脑震荡，这脑袋震荡啊，是大木钳拍的。你咋没你们老家找个伴儿？你们俩出来呢？啊，找个伴儿，有聊的地方，聊伴儿都聊在一起了的。有伴的话，意见不同就很难走到一块了。是。你想走这条路，他想走那条路。对，都怕这种人，不怕这样。一个人多好啊，想走哪里？对，我想走哪儿。对，是。这主食吃啊，主食啊。大米。你们都搁米饭是吧？对。那米再整米饭一会儿。早就煮好了。啊，米饭煮好了。对呀。一日子够吃了这么点儿。这么多菜了呀。是那个蒸的。就电饭煲。啊，电饭煲那是。对。那可知道了，挺好。你们家煮饭不是用电饭煲？啊，对，我们这个比这大，你这小。对。电饭煲，还挺好。跟那史台满那蒸到那个电，一插就完事了。啊，还挺好。不用管，一插上去煮熟了，它自动跳闸。哦。比较棒，人家不赖。得你吃吧，慢点啊。好。有时间待着啊。